波兰边境怀疑受到导弹袭击，两个人死亡，俄罗斯就否认攻击波兰。王毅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在人尼会谈。特区政府强烈反驳美国国会一个委员会的报告，恶意诋毁和政治攻击香港特区。各位早晨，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容嘉耀。二十国集团峰会在印尼巴里召开，俄乌战事是焦点之一。据报会后声明草稿谴责俄罗斯出兵乌克兰，但承认各国对俄乌局势以及对俄制裁有不同意见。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就批评西方国家试图将宣言政治化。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发言的时候说反对搞封闭排他的小圈子。国家主席习近平同与会各国领袖着上东道主印尼安排的服饰，在二十国集团峰会第一日会议之后出席大会安排的晚宴。今届峰会未有按照传统与会代表一起拍大合照，相信是要避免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同场互动可能出现的尴尬情况。今次俄乌战事二月爆发以来召开最大型的峰会之一，东道国总统佐科维多多致辞时呼吁要结束冲突和分化，以免全球陷入另一场冷战。习近平发言时就强调各国应该相互尊重，求同存异，和平共处，推动开放型世界经济，不应该搞封闭排他的小圈子，分裂对抗不符合任何一方利益。又说要坚决反对将粮食、能源问题政治化、工具化、武器化。获邀透过视像发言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就重申，俄罗斯必须完全撤军，并且促请各国领袖支持结束战事的和平方案。外电拿到的峰会声明草稿就说，战事令到全球脆弱的经济恶化，强烈谴责俄罗斯出兵乌克兰，要求俄罗斯无条件全面撤军，但承认与会各国对俄乌局势和对俄制裁未有共识。俄方说二十国集团峰会应该聚焦经济，说并不是处理安保议题的合适地方。代表俄罗斯总统普京与会的外长拉夫罗夫不满宣言加入谴责俄罗斯的措辞，批评西方国家企图将宣言政治化，坚持里面要包含在乌克兰问题上不同的表述。拉夫罗夫又归咎是乌方拒绝谈判，令到俄乌无法达成协议。他说在峰会期间曾经同法国总统马克龙以及德国总理索尔茨讨论，表明所有问题都在乌克兰一方。无线电视记者杨洁仪报道。陪同国家主席习近平到印尼巴里出席二十国集团峰会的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会谈。王毅向拉夫罗夫说，中方注意到俄方近日重申核战争打不得、不能打的既定立场，这个是俄方理性和负责任的态度。中方乐见俄方释放对话信号，并且同意恢复執行黑海粮食运输协议。中方将会继续秉持客观公正立场，为劝和促谈发挥建设性作用。拉夫罗夫就说，俄方对谈判对话始终持开放态度。王毅又说，中方愿意同俄方统筹好高层交往和各领域交流，深化合作人员往来。拉夫罗夫就说，俄方愿意巩固两国高层交往良好势头，保持俄中全面战略協作伙伴关系的连续性。双方仲就亚太形势、朝鲜半岛、伊朗核问题等交换意见。在本港，特区政府强烈反驳美国国会中国经济与安全审议委员会发表的所谓2022年报告，再次对香港特区作出恶意诋毁和政治攻击，促请美国立即停止歪心干涉香港的事务。政府說所謂報告內針對完善選舉制度是不符事實抹黑，經完善的選舉制度為全面落實愛國者治港原則，並且說確保政權掌握在愛國者手中是世界通行的政治原則。政府又強烈反對所謂報告當中就香港中學中國歷史、公民與社會發展科課程和香港語文教育政策所講的歪理，反映它的內容扭曲事實，毫無理據。報告又詆毀防疫抗疫政策，
政府重申在调整防疫抗疫措施的时候必须稳扎稳打，尽量避免在复常路上走回头路。耗资超过200亿，全长大约6公里的将军澳蓝田隧道和将军澳跨湾连接路下个月11号通车，当局就预计会分流将军澳隧道3至4成的车流量。将南隧道全长3.8公里，其中大约2.2公里是隧道管道，双程双线行车。蓝田的出入口直接连接东区海底隧道，东隧过九龙的车可以沿支路直接进入将南隧道，车亦都可以经茶果岭道回旋处驶入隧道，避开鲤鱼门道和将军澳道交通。穿过照镜环山，将军澳出入口位于港铁调景岭站附近，工人加紧做测试，指示牌和灯号都未准备好。左转经宝顺路到将军澳市中心和宝林坑口等地区，直行就会连接1.8公里的跨湾连接路，直达日出康城和将军澳工业村。当局估计朝早繁忙时段经新路往来日出康城和观塘市中心，比行将军澳隧道最多可以快20分钟。预计3至4成的车会改行新路，大大舒缓将军澳隧道的挤塞。每一次开新的道路的时候，因为行车人不习惯，或者他们想尝试新路的，所以开头那1-2个月，其实是个交通的情况会比较会浮动的，会可能每日都有不同的。所以我们有个紧急协调中心，就是用来监察住所有的交通。我们会当适时就去调节那些刚才所说的路口每一个灯位的时间，以致令到畅顺的。新的跨湾连接路除了提供新的路线，长达1公里的海上高架桥亦都是全港首条同时有行车道、单车径和行人路的海上高架桥。署方说如果遇到强风，桥上单车径和行人路会关闭。当强风例如去到每小时25公里的时候，我们就会有在场，我们其实设置了一些广播系统和一些指示牌，可以告诉市民就是说已经是强风了，大家请不要停留在条桥上面。但如果是再强风去到40公里每小时的时候，这个单车路和这条桥，这条单车路在桥上的单车路和行人路就会封闭的。将军澳跨湾连接路这里也都设有观景台，市民步行或者踩单车来到这里都可以停下站在这里欣赏下将军澳一带的景色。将南隧道免费通过，开通当日起将军澳隧道也都改为免费。无线电视记者陈金报报道。将南隧道为出入将军澳提供多一条通道，但有当区区议员就关注新路亦都有樽颈位，可能导致将军澳区内挤塞。将军澳多一条新路出入，驾驶人士会唔会行新路呢？我觉得 OK 嘅，尤其是我喺港岛区嗰边翻工咧，咁我一出去咧就应该直去嗰个东隧嗰边。将军澳隧道根本上系真系塞得好犀利，希望通咗之后解决咗将军澳即系对外嘅交通问题。如果譬如呢边已经系通得好嘅，咁梗系会用翻旧路啦。咁但系如果都系仍然塞嘅，咁可能会选择用新路咯。同埋要睇下我哋嘅出去嘅方向系去边一个位置。无论是新的将南隧道或者旧的将军澳隧道都是连接东九龙。如果是由观塘道去将军澳，运输署建议使用旧的将军澳隧道，不用兜观塘内街去将南隧道。经观塘绕道入将军澳，用哪条隧道就视乎目的地。如果去坑口或者宝林，就用旧隧道会比较方便。但如果去调景岭、日出康城或者工业村，就建议经茶果岭道入将南隧道，再经跨湾连接路就会比较快。至于由港岛经东区海底隧道过九龙，直入将南隧道入将军澳就最直接。不过有当区区议员指出，将南隧道在调景岭的出入口，即是宝邑路和宝顺路这个十字路口可能会塞车。调景岭都有一定的内路的车辆要使用，他们未必一定出九龙的嘛，但是他就都要横跨这条宝邑路、宝顺路的。所以这个十字路口究竟有多少位灯位呢，是可以给多少部车出到来呢？都试过就是大家争路的时候是试过一些严重的交通意外。那我认同是这个大的空间位是应该要加入旺角仔，然后就避免大家过了灯号之后就塞在那里，两边争车。
他又说跨湾大桥连接康城对开的环澳路和环保大道亦都有机会因为灯位而导致挤塞。茶果岭道亦都可能是另一个樽颈位，当局说已经进行交通评估和改善以应付流量。而家茶果岭道好似条路比较多阻塞的问题，因为其实第一是本身是有些泊车的问题，第二就是有些工程现在进行，但是工程很多都是因为因应现在我们这个将军南面隧道去做，亦都扩阔了一条行车线，跟着在那个路口我们新增了个回旋处，其实整体来讲其实我们就是会令到茶果岭道会维持一条双线的车。警方说在通车前后会增派人手维持交通秩序，又会向居民派发传单呼吁留意新路的安排。无线电视记者赖启森报道。又到中华历景时间，24年前启用的福建泉州东火车站即将停运，站内一个专责货运的老臣子亦都计划跟着一起退休，一起听下他回顾这二十几年的工作。我是泉州公司开始成立完以后，98年成立，我99年调到这个泉州东站。刚刚过来的时候是货运主任值班员，到货运主任，然后到业务员，到主任业务员，到主任干事。计划入行长达42年，当中超过一半都是这个泉州东火车站度过，见证了它成为泉州的第一个火车站。泉州市民不用再去到厦门或者福州才可以搭火车。铁路的改革啊，跟原来对比真是天翻地覆啊！原来我们的客车这个铁路公司我们这边就两趟，整个车站的候车室特别是到春运的时候满满的都是人维持这个秩序包括我们的这个安检都是压力都非常的大。随着2010年福厦高铁开通，泉州东火车站就转型只是载货不再载客，而货运量就由1998年的46万吨增至2011年的189万吨，成为闽南地区的重要物流通道。而计委更加在退休之前有幸见证到车站开出中欧班列，带着泉州制造的货物走向世界。当时海外这一块的货我们没怎么做国际贸易，全部都是国内啊。对，到后面今年开始我们也走中欧班列，这中欧班列基本上也都是出口的。日后兴泉铁路开通，其中新起的黄塘站将会继承泉州东站的货运业务，运送南来北往的货物，到时泉州东站就会停用。计划期望新站可以为经济建设和物流方面作出更大的贡献。无线电视记者黄善河报道。新娘在婚礼着裙褂是香港和广东一带的传统习俗，有香港裁缝师就看中内地商机，在佛山顺德开设绣庄，一起看看他怎样在内地推广裙褂文化。这里一件件裙褂都是来自香港的裁缝师黄美昭亲手刺绣的作品。他丈夫一家三代人从事中式婚嫁礼服行业，后来他亦跟随从业。2006年见到内地相关行业潜力大，于是在顺德开设绣庄。以前是北方的女孩子比较少的，都是南方比较多的。对，这10年内呢，然后就北方也开始多了，所以这个市场突然就很大了很多。传统婚嫁裙褂都是龙凤褂，取其龙凤呈祥入边嘅呈祥同呈祥同音，而制作龙凤褂好讲求裁缝师嘅刺绣工艺。龙凤褂本来就是一块红色的布，他就把那个红色的布已经绣满了，只能看到金线跟银线，这个是已经100%的填满了。龙一定是金龙，我们这一套是比较金龙金凤的，金龙金凤，对，全部都是立体的，然后这个花也是立体。随着龙凤褂在内地更普及，黄美昭已经在新疆和山东找到合作伙伴。他发现南北文化有差异，令内地的客人对龙凤褂有更加独特的要求。他希望透过自己的努力，令更多人见到裙褂之美。无线电视记者李泽浩报道。用菲林拍摄的经典旧电影，因为年代久远会发毛和受损。
内地有电影资料修复师用数码科技和人工智能，比几十年甚至百年前的旧电影重生。修补菲林，复原声画，调整色调。中国电影资料馆入面，工作人员正是修复旧电影。有些电影几十年甚至乎上百年之前拍摄，修复工作包括菲林修复、数码修复和艺术修复三个环节，通常会从旧菲林的修补开始。对它有缺口、梯片、霉斑，这些都要进行处理。下一个工序就是配光，配光的工作呢，就是把它调整到一个观众看他眼睛看到屏幕的时候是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状态。调整以后呢，给出一定的印片条件，进行印片把它冲洗出来，通过台面鉴定和银幕鉴定，这个工序就基本上完成了。能够让这些旧电影再次活现眼前，除了靠修复师们的双手，都离不开科技的帮助。这个祝福里头，当时祥林嫂在河边的这个镜头，眼睛那个镜头，它有点虚焦。在胶片年代呢，所有大家看到的那几个镜头都是有一点点问题的。那我们在这次的修复过程中呢，我们把它呢进行了数字化修复，用现在的数字技术使它更加清晰。人工智能技术还可以对影片中缺失的声画资讯进行填补。你比如说画面在不超过七帧的情况下是能够找回来的。资料馆和传媒大学在合作一个科研项目，也是这个声音 AI 的声音修复，通过 AI 的学习来模仿当时声音的声调啊、情感啊这些，在以后希望能把这些缺失的声音给弥补回来。电影每秒钟有24格画面，时长往往超过一个钟。这数以万计的画面都需要修复师一格一格仔细处理，而修复之后的电影将比创作之初更显光彩。无线电视记者黄永琪报道。这节中华略影报道员。早晨，欢迎收看《开市打击》。先睇下外围方面，美股先升后回，上个月生产物价指数 PPI 低过预期，市场估计美国通胀可能已经见顶。至今纳指曾经升超过2.6%，道指曾经升超过400点。不过波兰东部邻近乌克兰的边境发生爆炸事故，拖累大市向下，道指收市只系微升56点，纳指升近1.5%。至於港股呢邊，恆指就連續三日反彈，累積升幅超過2200點。不過今日要唞唞氣，要低開173點，最新跌幅略為擴大，最新跌近196點，就係18146點。各項分類指數全線要向下，總成交64億幾。睇下期指表現啦，即月跌近192點，下月跌175點，總成交超過7300張。睇睇最活躍港股造價，排頭位有雅居樂集團上榜啦。咁啊，折讓配股，股價方面而家最新要急挫12%，現價喺2.85。騰訊今晚就會公布業績啦，最新股價要偏軟，跌緊6毫，做喺287.4。阿里巴巴跌幅挨近2%，現價喺77.4位置。美團跌幅去到2.5%啦，做喺162.2。平保都上榜，最新跌緊1%，現價喺43.7。睇埋6至10位。賽生製藥都上榜，最新就做在7.04的位置，友邦跌幅挨近2%，現價在74.35。港交所偏軟跌4毫，做在308.8。招商銀行最新跌幅1%，現價在36.5。京東跌幅去到4.6%，做在207.2。看看恒生科技指數最新跌緊40點，做在3773點。望下啲內房股表現啦，咁啊，繼碧桂園配股集資之後，雅居樂亦都公布以先舊後新方式配股集資，每股配售價2.68，比起琴日收市折讓近18%，集資淨額大約係7.8億300萬，將會用喺債項再融資同一般企業用途，股價而家最新繼續要下挫近12%，喺2.86的位置。
睇埋其他內房股普遍都要向下，碧桂園最新跌緊半成，現價喺3.04仙。龍湖集團跌幅都挨近4%，做喺20.7。至於旭輝咁啊，最新跌緊6仙，做喺1.37。中海外跌幅1.2%，現價喺20.05仙。再睇下其他中概股個表現啦，騰訊音樂第三季多賺43%，總收入就下跌半成。上季在線音樂付費用戶超過8500万個，按年增加近20%。騰訊音樂公布業績之後，價碼喺美股升到30%，今日港股呢邊都可以有得跟升，最新急升到28%，做喺22.4。咁啊，琴晚反映中概股嘅纳斯达克金融中国指数喺今晚美股都升近8%，其余一众中概股都有得做好。不利不利同万国数据今晚喺美股升到超过20%，最新不利不利喺港股呢边可逆市升到半成过外，就系124元。万国数据最新升幅8.7%，就系15.84。名创优品已经连升两日之后，今日继续有得升，最新可以升到16%，做在21元。至于微博，价码在美股升到11%，今日仍然升到6%，做在118.5。看看其他个别公司的消息，比亚迪就终止分拆比亚迪半导体在深圳创业板上市，说等待条件成熟的时候再启动计划。比亚迪是在去年6月公布分拆计划，当时就说分拆是有利于突出本业。见到股价今日都是要向下，最新跌紧0.8%，做是194.1。京信通讯计划以介绍方式在新加坡证券交易所主板第二上市，以扩阔股东基础和未来集资渠道，不过今次的上市就不会涉及集资。股价方面有得升，最新升到1%过外，做是1.32。金山软件第三季有盈转亏，要蚀超过60亿人民币，主要由于对金山云的投资计提减值拨备。股价方面仍然可以靠稳，最新升到2毫，做在26.45。中金公司发行债券集资6.5亿美元，年利率是5.42厘，所得的款项将会用于偿还债务和营运资金以及一般的企业用途。不过股价最新要向下了，最新跌紧1%过外，做在14.2的位置。高瀛零售中期业绩仍转亏，蚀近6900万人民币，收入亦都跌2%，主要就是受到疫情影响，部分地区封控和关店导致业绩要向下。不过股价有得升，最新可以升到50%，做在1.87。看看其他公司消息，中煤能源上个月的商品煤销量按月和按年都要下跌，按月跌1.1%，按年更加要跌近2.5%。不过股价都有得可以靠稳，中煤能源再升到4仙，做在6.57。华润电力上个月售电量按月跌超过8%，按年售电量就可以升到挨近6%。股价方面升到挨近50%，做在14.52。另外，內地三大航空公司都公布了上個月的營運數據。在客運方面，旅客周轉量按年都跌超過5%。至於貨運呢，按年都全數都要向下，當中以南航的跌幅就最小，微跌0.5%，國航跌幅最大，去到要跌39%。今日就三隻中資航空股個別發展，國航最新可以升到1仙，做在6.11。東航偏軟跌緊1仙，做在2.88。睇埋南航啦，最新升到4仙，做在4.5嘅位置。另外睇多隻新股啦，山東天然氣供應商交運燃氣首日掛牌，開市報喺1.52，比起招股價1.42都高7%。求留意一下公司的公開招股超額認購大約6.1倍，不過最新見到個股價都要升幅收窄，最新比起招股價淨係高緊1.4%。開始打擊睇到呢度，再會。大家好，我是麦思敏。自一日嚟出席20国集团峰会的国家主席习近平，今日将会会晤英国首相辛伟成，将会是中英两国领导人近5年以来首次面对面会晤。英国首相府发布有关消息，话辛伟成将会向习近平明确表明，中英两国作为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
同全球主要經濟體，有必要建立坦誠同建設性關係。又話中國嘅挑戰係長期而有系統性，大多項國際議題都需要有中國參與協調。新偉成將呼籲中方利用佢喺國際舞台嘅地位，負責任咁解決地緣政治緊張局勢，確保地區穩定，並喺俄烏戰事上發揮作用。新偉成亦都會提出國家安全係兩國合作嘅前提，並會向習近平提及人權問題，包括香港同新疆等等。習近平昨天分別同南韓、澳洲、法國等多國領袖會談，並同加拿大總理杜魯多短暫交流。國家主席習近平昨天在印尼巴里同南韓總統尹錫月會談，是近三年來中韓領導人首次會談。習近平說，中韓是搬不走的近鄰，亦都是分不開的合作夥伴，在維護地區和平、促進世界繁榮方面負有重要責任。他強調雙方要加強戰略溝通，增進政治互信。南韓總統府說會談歷時25分鐘，雙方就兩國關係、朝鮮半島問題、地區以至全球局勢等交換意見。韓聯社報導說，尹錫月向習近平提到北韓最近以前所未有的頻率持續發起挑釁，令核武和導彈威脅升級，呼籲作為鄰國和聯合國安理會常任理事國的中國發揮建設作用。習近平就說，兩國對朝鮮半島問題有共同利益，應當維護和平，希望南韓政府積極改善和北韓的關係。習近平又同澳洲總理阿爾巴內塞舉行會談，是兩國領袖自2016年首次正式會談，亦是澳洲今年5月換上工黨執政之後，中澳領袖首次見面。習近平形容中澳關係曾經走在中國和發達國家關係的前列，值得雙方珍惜。過去幾年呢，中澳關係啊遇到了一些困難，这个是我们不愿意看到，因为中国和澳大利亚同为亚太地区的重要国家，我们呢应该改善维护发展好两国关系。习近平强调，超越分歧、相互尊重、互利共赢是中澳关系实现稳定发展的关键，双方应该总结经验教训，探讨如何推动两国关系重回正确轨道，并可持续向前发展。阿爾巴內塞在會談之後表示，曾經就中方自2020年起對澳洲商品實施貿易禁運、人權狀況和新疆問題等議題表達澳方立場，又說習近平並沒有同澳方簽署任何文件，在貿易禁運上作出讓步。習近平同日下午亦都分別會見西班牙首相桑切斯、荷蘭首相呂特、阿根廷總統費爾南德斯、南非總統馬福薩以及塞内加尔总统萨勒。而习近平同法国总统马克龙的会谈就安排在上午举行。另外，据加拿大总理办公室表示，总理杜鲁多同日在一个多人聚集的房间入面同习近平非正式面对面交谈大约10分钟，是两人三年多以来首次面谈。办公室说，杜鲁多对有报道指中方涉嫌干预2019年联邦选举向习近平表达严重关切，并提及魁北克省水电局有华裔前研究员涉嫌向中国提供摄取的商业机密，但没有透露习近平的回应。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在本港，高等法院上诉庭驳回律政司上诉，继续批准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聘用英国御用大律师就他涉及的港区国安法案件抗辩。律政司已经向终审法院提上诉许可申请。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同三间苹果日报相关公司被控违反港区国安法，串谋勾结外国或境外势力等罪，案件下个月一号开审。高等法院上个月批准黎智英聘用英国御用大律师来到香港代表他抗辩，遭到律政司和大律师工会反对，认为案件非异常复杂和困难，不认为海外大律师可以协助案件审讯。律政司提出上诉被高等法院上诉庭驳回。高等法院首席法官潘少初和上诉庭都认为，引入富有经验的著名海外刑事和人权法专家加入本案符合公众利益，有助秉行公正和协助国安法法理学等的发展，所以批准来到香港抗辩。律政司已经向终审法院提出上诉许可申请。
香港律师会会长陈泽铭认为，聘请外国律师是较为特别的制度。外国的例子并不多，即譬如 我想去英国申请临时加入，并非他们的居民，亦都并非他们的学会的成员，突然间我想在英国的法院里面出庭，其实他都不会准许的。所以这个其实是香港很独特的。黎智英聘请的英国御用大律师将会在今个星期抵港。无线电视记者杨培斯报道。南韩亚洲七人榄球赛，港队出场的时候播放国歌出错，亚洲榄总透露是主办机构一个实习生出错，完全没有恶意，亦都不涉及香港人。行政长官李家超说，本港警方会调查并采取适当行动。南韩亚洲七人榄球赛仁川站决赛，港队对南韩出场的时候错误播放了反修例示威歌曲。香港榄总强调，一早已经将国歌录音交给主办机构。不过南韩传媒韩国时报引述韩国榄球联盟一个公关代表说，没有收到港队提供的录音。香港榄总再发声明说，过去25年港队在各项赛事都是使用中国国歌，包括上个月在南韩同一场地举行的比赛。上个月23号，亚洲橄榄球总会团队曾经同港队确认，如果港队入到决赛，应该演奏《义勇军进行曲》。港队亦都回应说法正确。榄总亦都从来未接获亚洲榄总的通知，主办机构打算播放其他由互联网自行下载的国歌，或者未经榄总确认的其他未经授权的国歌。榄总认为亚洲榄总主办机构应该遵守展示国旗国歌的所有公约，又说如果日后再度发生同类错误，港队会即时退赛。亚洲榄总下午召开网上记者会确认榄总的讲法，透露是一个实习生犯错，但没有详细解释为何出错，只是强调没有恶意，事件亦都不涉及香港人。 It's not possible. Any staff member cannot just download a version of a national anthem and then let it be played. The instructions from Asia Rugby Tournament Director was, please make sure that the national anthem for Hong Kong is exactly the same as that for China. 行政长官李家超说，警方调查之后会有适当行动。针对播放国歌，没有播放我们国家的国歌，而播放了一首和2019年黑暴和港独肆虐的时候有紧密关系的歌呢，我已经表明我是不接受，兼且是表示了强烈的反对和抗议。警方呢是有充分经验去处理这方面的案件，亦都按住调查的发展呢，我相信警方呢会采取适当行动的。警方有组织罪案及三合会调查科将会调查是否涉及违反国歌条例或者香港国安法等的法例，严肃跟进。无线电视记者刘俊玉报道。有市民代入高息投资骗案，累计70人受骗，涉款约3000万。投资骗案五花八门，包括高息投资陷阱。自10月底开始，民建联先后接获45个市民求助，说有本地中介代理声称可以透过海外银行投资标榜高达12厘息的定期产品，但在一段时间之后就收不到钱。其中一个70岁的受害人说，骗徒是熟人，亦都是教育机构的高层，而且投资初期一直可以收到利息，因而中途加码投资，最终被呃就80多万。他亦都讲到明话，保证保本保息，到期呢一年期，通常一年期的定期保本保息就是归还完晒的。咁点知攞利息来讲呢，攞了大约一年到多啦，之后呢跟住就在今年约摸喺5月左右时间呢就开始冇息攞啦。作为一个70多岁的人来讲，动入几多个青春呢可以搵返到呢啲钱呢，我諗冇可能㗎啦。立法会议员郭佩凡说，今次投资骗案的布局和以往有点不同。今次呢就牵涉一个中介代理，而这个中介代理呢就是卖开保险的，也和所有苦主都有些认识，有些就是后来认识的。还有呢，今次这次的处理方法呢，就大家看得到呢是很好度身订造的，即是 每一个人是好度身订造的一些的投资的计划，即是认为你在什么情形之下给多少金额是你会落答
你會投，咁佢就會設計一個啱你，即係會吸引到你嘅計劃咧，等你願意去投。佢話有關嘅騙案已經交由警方跟進。無線電視記者賴啟森報導。澳門行政長官何一成發表新一份施政報告，將年繼續派錢，亦都有多項惠民措施。強調施政重點係提振經濟、促進多元同舒減民困等等。駐澳門記者黃慧芝報導。澳门行政长官贺一成新一份施政报告中主要惠民措施包括连续第十六年发放现金分享计划，每名永久居民派10,000元，非永久居民就6,000元，另外有600元的医疗券，超过5,000元的出生津贴，每个月200元的电费补贴。新增措施主要惠及长者、学生和残疾人士，包括在社会房屋内起长者日间中心，延长大专助学金的还款期，新增大约300个康复服务名额。何一成指出，今年上半年本地生产总值按年下跌近25%，连续3个季度出现负增长，本地居民失业率处于5.2%的近年高位。出年施政重点总体方向是提振经济、促进多元、纾解民困、防控疫情和稳健发展。特区政府正在实施一系列的振经济、抗客源的计划，以旅游业为核心的主体产业将有序的复苏，并带动相关行业的发展。何一成又说博彩业不会倒闭。这几年他们是亏损的，但不是说3年的亏损就等于他们这么大的企业会倒闭。对于明年会不会跟香港免检疫通关，何一成这样回应。但我现在看到他们香港来讲每一日都是保持到5,000到6,000的之间的病症，我想这个都不是一个低的数字，所以对澳门来讲都是一个压力，所以我们这方面我们会跟住我们的有关的政策的变化，我们很希望能够早日跟香港能够畅通的。何一成又说，面对复杂的内外发展环境和经济结构转型的任务，澳门应该坚定信心，背靠祖国，在一国两制的保障下开创新局面。无线电视驻澳门记者王慧芝报道。星岛日报社论，港股在10月经历大跌市之后，近日出现报复式反弹，短短11个交易日累升超过3,600点，升幅近2.5%。个中原因是外资开始转调，有睇淡转为睇好港股，重新入市推高港股，令市场相信已经见底回升。港股大幅波动，跌也外资，升也外资，投资者如果要在股海中逐利，需要紧盯资金走向。经济日报社评，特首李家超上任之后首度外访，听日将会赴泰国出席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会议。作为多个国际组织的独立成员，港府一方面可以亲口说好香港故事，稳住短期经济势头，找紧长远发展机遇，另一方面亦都可以配合国家推动区域经济一体化的愿景，抵住美国不断拉拢东盟的图谋。大公报社评，最近香港通过举行金融峰会等活动，宣告香港重新回到世界舞台的中心。近日有学者建议香港趁热打铁，联手深圳申办2035年世界博览会，引起社会热议，亦都得到行政长官李家超的正面回应。机会难得，香港应该脚踏实地做起来，努力将理想变成现实。转头其他消息。